注意看，咔嚓一声，飞机机腹突然弹出一个小风扇，很多人一脸懵，难道是给飞机吹风提速的？大错特错，这根本不是装饰，而是飞机隐藏的救命神器——冲压空气涡轮。平时它安安静静藏在机身腹部，普通人一辈子都难得见一次。而且说实话，你最好永远别见到它，因为它一旦被迫弹出，就代表飞机遇上了重大险情。它原理特别简单，说白了就是一台高空风力发电机。一旦飞机主发动机电力系统全部失灵，飞行员立刻按下紧急开关，瞬间把它弹出来。高空超强气流猛冲这个金属风车，带动叶片高速旋转，驱动内置小型发电机，紧急产出应急电力。发出来的电量虽然不算大，但关键时刻能保命，支撑航电系统、液压操控、基础设备运转，甚至辅助重启发动机，稳住飞行姿态，为紧急迫降争取一线生机。谁能想到，这么一个不起眼的小风扇，居然是飞机在空中最后的保命底牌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